咳嗽分3类，3个小方法止咳又化痰。咳嗽老不好的朋友一定要坚持看完这条视频，因为真的很管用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3个方法，建议你点赞收藏。咳嗽分为3大类，大家对照看看你属于哪一种。第一种呢，咳嗽伴有痰稀白，舌苔又薄又白，这种呢叫寒咳，可以用生姜加苏叶泡水喝。第二种伴有咳痰，痰黄而且粘稠，舌头红，舌苔白或者是黄，同时呢喉咙疼，可以用麦冬搭配沙参泡水喝。第3种，体内有湿邪的痰，这种痰是白黏的，舌苔呢白腻，同时大便稀软，这种情况可以试试陈皮茯苓泡水喝。这3种方法可以快速的帮助你止咳化痰，可以在家试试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的健康知识。